在一个阳光明媚的下午，两个10几岁的少年小明和小红决定去探索村庄外那片神秘的森林。传说中，这片森林充满了魔法和奇幻生物，但从未有人真正深入其中并带回确凿的证据。小明是个勇敢而好奇的男孩，而小红则更加谨慎和理性，但他也无法抵挡探索未知世界的诱惑。他们带上简单的行囊，怀着激动的心情踏入了森林的边缘。树木高耸入云，阳光透过树叶的缝隙洒下斑驳的光影，营造出一种神秘而迷人的氛围。他们沿着一条蜿蜒的小路前进，周围充满了各种奇特的植物和昆虫。突然，他们发现了一条隐藏在树根下的洞穴，洞口散发着微弱的光芒，仿佛在召唤着他们。犹豫片刻后，他们决定冒险进入洞穴，去揭开森林深处的秘密。